人這一生究竟該如何度過，才能活得輕鬆自如？戰國時期的哲學家莊子給出了這樣的回答：智人無己，神人無功，聖人無名。我們常常以為擁有才是快樂，要有房子、有工作、有理想的愛人等等。然而，事實並非總是如此。有時，無比有更能帶來快樂。比如，無病無災，遠比有房有車更為可貴。所以，那些境界高深之人，往往活出了一種無的狀態。其一，以無相之心享受獨處。許多人討厭烏鴉的黑，卻鍾情於天鵝的白，只因大家都這般認為，便也隨波逐流，不知不覺陷入從眾心理。莊子卻道：夫狐不日浴而白，烏不日潛而黑。天鵝天生潔白，無需清洗；烏鴉生來漆黑，洗也無用。何必去貶低或打壓一方呢？換個角度看，不妨讓喜愛天鵝的人繼續喜愛天鵝，讓鍾情烏鴉的人依舊鍾情烏鴉。就像幾條魚被困在即將乾涸的池塘裡，它們相互吐沫，維持着一小塊濕潤區域以延續生命。但有一條魚毅然跳出濕潤區，從池塘游向小溪，重獲自由。莊子見此感慨：相濡以沫，不如相忘於江湖。若在群體中感到疲憊，或是彼此遷就，導致心累，那便是誤入歧途，不如各自另尋生機。也許離開群體後，看似無人關愛，但卻能收穫大自然的廣袤之愛，更能學會自愛。當你習慣獨來獨往，合群與否都能隨心選擇，那時的你便達到了通透之境。我們常說眾生平等，可在群體中，弱者常被欺凌，強者備受吹捧，不乏趨炎附勢之人，這並非真正的平等。唯有堅持獨處，擁有獨到見解的人，才能真正做到與人平等。面對高人不卑不亢，面對窮人不驕不傲，眼中眾生皆平等。北宋名人蘇軾因反對王安石變法，被歸為守舊派，入獄被貶。變法失敗後，守舊派全盤否定變法成果，蘇軾卻站出來指出變法的積極意義，因而再次被貶至偏遠鄉下。蘇軾起初苦惱群體為何容不下自己，但在研讀莊子後豁然開朗，今見莊子得無新意。脫離群體後，他自成優秀之群，遠離京城的蘇軾寫下諸多詩篇，還成為美食家，令京城達官貴人難以企及。不合群並非無能，而是依靠自己，無所不能。其二，無功利益，生活無欲。古時，堯帝打算將帝位禅讓給許由，許由拒絕了，並語重心長地說：鹪鷯巢於深林，不過一枝；鼴鼠飲河，不過滿腹。天下雖大，我所需不過一點吃食，一處安身之所罷了。人就該如此生活，歸休乎君，與無所用天下為。袍人雖不至袍，師著不越尊祖而待之矣。當你身處高位，便如寺院裡的菩薩，被人供奉，動彈不得，甚至任人擺布，失去自主。一旦腐朽，便遭隨意拋棄。功名利祿是把雙刃劍，帶來好處的同時，也為你打造了無形的牢籠，束縛了日常。真正生活得好的人，不一定富貴，而是那些吃飽穿暖便心滿意足之人。曾有這樣一個故事：宋代一位宰相聽聞某地有位名士，便邀其前來交談。名士騎着驢子來到宰相府門口，守門人非要他下驢步行進去，名士頭也不回地離開了。宰相得知後派人追趕，名士回應追趕之人：宰相求我見面，我不求宰相，為何還要回去？你做你的宰相，我讀我的書。無人高人一等，亦無人低人一等，更無人能掌控誰的自由。習慣低欲望的生活，開支會大幅減少，對當下也會有更高的滿意度。其三，三無雜念，勿大道至簡。有個叫南郭子綦的人，舒舒服服地睡覺，一旁站着的鹽城子由竟渾然不覺。莊子對這種睡覺狀態極為欣賞，
說：“行故可使如槁木，而心故可使如死灰乎？”捫心自問，你已有多久未曾輕鬆入眠？又有多少日子未能安寧？你每日行走在熙熙攘攘的街道，久未聽聞鳥語，連呼吸都變得急促，難有平緩祥和。世間萬物變幻無常，若心隨萬物起伏，便會煩惱叢生。畢竟萬物不會按你的想法改變，若能摒棄雜念，順應自然規律，你便是最自由的人。上善若水，水善利萬物而不爭，處眾人之所惡，故幾於道。如水般的人生，自由奔騰，百轉千回，終歸大海。半路遇堤壩阻擋，漫過去便是；遇到懸崖，便化作瀑布。一飯一菜，舉手投足，只要符合規律，皆是大道，皆能帶來幸福。其四，我們外在的相貌受之父母，內在的相貌則是在與外界相處中自我修煉所得。仔細想想，究竟是我們去控制適應外界，還是被外界所掌控？養狗本為取悅自己，若因此煩惱，甚至用狗來炫耀，便是本末倒置。賺錢是為了更好的生活，若只是滋養慾望，那錢便如燙手山芋，不如不要。愛一個人是為了擁有美好家庭，若對方每日與你作對，倒不如獨自生活。萬變不離其宗，境界、悲喜、成敗皆由心定。當我們參透這無形的心之法則，便握住了生活的真諦，不再被外界的紛紛擾擾所左右，不困於功名利祿的枷鎖，不拘泥於他人的眼光與評判，以一顆純淨無染的心去擁抱生活的每一個瞬間。如此，方能在這紛繁複雜的人世間悠然自得，活得輕鬆且從容，讓生命綻放出本真的絢爛光芒。如果你渴望在紛繁塵世中尋得內心的寧靜與自由，如果你期望打破常規思維，以全新視角洞察人生，如果你想汲取古人智慧，獲取應對生活挑戰的力量，建議你去我的櫥窗研讀《莊子》這部國學經典。莊子以其汪洋恣肆的文風，深邃精妙的思想，為我們展現了一個超越世俗的精神世界。它引導我們順應自然規律，擺脫功名利祿的束縛，學會以豁達超脫的心境面對人生起伏。研讀莊子，能讓我們在迷茫時找到方向，在困境中尋得力量，在喧囂中守護內心的安寧，從而在人生旅程中收穫從容與自在，領略生命的別樣風采。好，今天的內容就分享到這裡，點讚關注逸軒，我們下期見。